一笔如画，换一他年华。千年风沙，岁月都记下。我此生的牵挂，分辨是非真假。可是缘分让我遇见他。装聋作哑，一言无言下，朝朝暮暮，只在一刹那。我并肩也无话，与他轻轻孵化，把心事放下，我无法自拔。我借笔留下风华，洗尽烟沙，沧桑变无暇。也让我放下牵挂，一笔一画，描出一个他。我借笔留下繁华，洗尽烟沙，如何说情话？一支烛簪作画，衬他的脸颊。你看，这木质太脆弱了。是啊，还真是头一遭遇到这么棘手的情况。哎，腐坏这么厉害，你看。是啊，这修。我又给北京、上海的几家博物馆打了电话，他们也没有更好的方法。那就不要浪费时间了，先妥善的保存起来吧。可不可以让我复刻一套新的梨园13绝的雕版？复刻？对。我实在不想让我们秋容记的这块雕版就这样再也无法与世人见面。既然我们现有的技术不敢动这块老的雕版，那可不可以让我来复刻一套新的呢？就算你有技术也不行。哎，你们看看这些缺失的线条，刻新雕版，你拿什么做参考？难道靠凭空想象吗？我倒记得，东楚民俗博物馆不是有收藏着一幅梨园13绝的细画？对呀，那可是唯一一张存世的孤品呐。那就行了呀，我们可以按照那幅画的样子，就知道缺失的部分了。那可是家私人博物馆，平时啊把那幅画看得可紧了，你别说去参观了，你就连个局部的图片你都看不到。但是他们每年都会不定期的把梨园13绝拿出来展出3天。哎，对呀，现在不正在展出呢吗？可是3天也太短了吧？30天又能怎么样？他们展出期间又不让你临摹，又不让你拍照，即便你去了，也无济于事。这倒没关系，我可以用脑子把它记下来，然后画在纸上，拿回来给大家做参考。老王啊，我听说明天是最后一天。秋元啊，1天的时间你能行吗？不知道，但是这是我们现在唯一的办法了呀，对吗？老伙计，这丫头有点意思。果然好运。喂，一个好消息，一个坏消息，你要先听哪个啊？先听坏消息。坏消息就是我今天要加班，不能去找你了。你快问我好消息啊！那好消息呢？好消息就是我说不定有机会可以复刻梨园13绝了。什么叫做有机会？什么意思？东楚民俗博物馆有梨园13绝的细画，明天展览最后一天，我只要能把它牢牢地记在我的脑海里，我就说不定有机会可以复刻它了。就1天你也这么高兴？你要反过来想啊，
人家1年只展出3天，就被我赶上了其中1天，多幸运啊！那你加油啊！嗯。你想不想让你的陈世坤早点回来？我想。哎，小姐，不好意思，这里不能拍照，请收起您的手机。哦，谢谢，不好意思。这么多人物细节，怎么可能记得住啊？完蛋了！行了，头发都快揪秃了。你怎么来了？没有把握的事情也敢答应啊？真不知道天高地厚，这丢可不是只丢你一个人的脸。嘿嘿，那我现在不是有把握了吗？你都来帮我了。有这拍马屁的功夫，用来画在墨迹上吧。好的。你擅长颜色，只记颜色就行。我负责线稿。好的。跟我来。嗯。你看这个，这是齐所长他们扫描出来的雕版线稿，所以呢，你不用默记全部，你只要记住缺失的部分就可以了。好了，记好了。这么快？扫描机都没你快。我只记区域，当然快了。好吧，本来还以为这个能帮到你，会受到你夸奖。多亏了你这个小机灵鬼，我才能不做无用功。谢谢你了。我也谢谢你啦。提笔如画，换一他年华。千年风沙，岁月都记下。我此生的牵挂。快走快走，不然我该忘了。你记好了吗？是非真假，可是缘分让我遇见他。装聋作哑，一言无言下，朝朝暮暮，只在一刹那。我并肩也无话，与他轻轻孵化，把心事放下，我无法自拔。我借笔留下风华，几经烟沙，沧桑变无暇。也让我放下牵挂，一笔一画，描出一颗他。我借笔留下繁华，几经烟沙，如何说情话？一支烛簪作画，衬他的脸颊。这么快搞定了？你好厉害呀！线稿我已经弄完了，接下来上色就看你了。
放心吧，你快回去休息吧。用完了就赶我走啊？哎呀，我困了，我骑不了车了。你没骑车来啊？哦，你看我困的脑子都不清醒了，我得睡会儿。哎，你既然这么困，你就赶快回去休息，我给你叫车啊。啊，不用叫车，我稍微歇会儿就行，我在沙发上歇会儿。怎么你不用叫，不用叫车，你别叫。乖，叫好了。我饿了。饿了。都是你的。太凉了，我要吃热的。你不说我都给忘了，我刚热了饭团。哦，烫的，来。哎，干吃饭团太噎了，有没有我？啊？车到了，快走吧。那我真走了，我走了。拜拜。那我真走。拜拜。哎，我衣服去哪儿了？我衣服哦，我记得我昨天给扔到上面去了。拜拜，睡个好觉哦。哎，你别推，我自己能走，我自己能走。走吗？走。哎，不行，你别弄，我自己。回家啦！哎，不行，我低血糖犯了，我得吃点糖，我得吃点糖。我让我歇会儿也行。哎，你等我，太晕了，太难受了，让我再待会儿行吗？哎呀，快走啦！别，你让我再待。拜拜。轩轩，还不上车？我走了，我会想你的。小姐，上车了。谢谢，我能跟您合个影吗？是，学学，我们一起合个影吧。我好喜欢你啊！别怕，我在呢。哎，叔叔，您能帮我们合个影吗？谢谢叔叔。罗总，今天全院的尾款您什么时候结啊？3、2、1，谢谢！好了，谢谢叔叔。你们都是柳轩的粉丝？是。对啊，我们都是。你们都很喜欢他是吧？对，很喜欢，啊。那小伙子，我问问你，你喜欢他什么？我喜欢他，因为他演技爆棚。我女儿的演技是不是爆棚我不知道，但我觉得你们的演技啊，真是不该收尾款。柳轩，上车。叔叔您好，您能不能不要带走柳轩啊？为什么？因为舞台上的他真的很棒。叔叔，我第一次见到柳轩的样子，就只是觉得这个女孩有些离经叛道，喜欢玩摩托，喜欢耍酷而已。但是，当我看了她的演出，看到了她在舞台上的样子，我是真的欣赏，也是真的羡慕，因为舞台上的她是闪闪发光的。我自己碌碌无为，做着我父亲让我做的事情，死水一滩的混日子，一点儿也不快乐。所以，我无比羡慕柳轩，甚至我想保护她的梦想，因为我们的梦想已经破碎了，可是她的还在呀。叔叔，
您也一定有过梦想吧？叔叔，我最羡慕那些能够真正找到自己喜欢的专业的人。我们努力学习，参加高考，然后上大学，直到选专业的时候，有多少孩子根本都不知道自己喜欢的是什么？我们报考学校的唯一标准就是哪个行业发展好，工资高，然后就傻不拉几的为了养家糊口操劳一辈子。所以柳轩，他是幸运的，因为他不但喜欢，而且他还把它发挥到了极致，他真的很棒。叔叔，您的女儿，您最了解。如果您非要坚持，她一定会如您所愿，乖乖听话跟你回家。可如果真要那样，那她的快乐就没了。萱萱，记得以后每个月回家一次，别让你妈妈着急。萱萱，高叔，别，爸，别，你爸还在呢，你爸还在呢，萱萱，别哭。给你们资料为什么不看？萱萱，啊，看了，你们不配拿尾款。谁呀？我睡觉呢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不知道你在睡觉。大仙儿，你怎么来了？齐老不是说你在家里画画吗？我就过来看一眼，看看有没有什么需要所里帮忙的地方。进来吧。画的怎么样了？要不要我派几个人过来给你打下手？我也想啊，但是这都是在脑子里的东西，没法找人帮忙。我这也是弄到中午才睡，也没弄完。那你再睡一会儿吧。我这次过来呢，主要是把这个给你。开家勇士。我去收拾老屋呢，结果就发现还剩这么多，都还在。都给我，你想要的都是你的。一言为定，不许反悔。一言为定，绝不反悔。那，你先忙吧，我也去收拾了。好。注意休息啊。拜拜。拜拜。加油！啦啦，夜静山青绿，啦啦啦啦。你怎么在这儿？这是我家，回来收拾收拾。你家？小袁没跟你说过吗？我们俩是发小。你们是住在一起的发小？对啊。你这是要搬走啊？我这是要收拾收拾，打算搬回来。来了。哎，怎么是你？什么叫怎么是我？不然应该是谁？我是说，没想到你这么快回来。啊？这是什么？给你的吃的。等会儿。吃之前先回答我几个问题。
吃饭还要考试啊？你问吧。你为什么没有告诉我你跟左怀仁住在一个院子里边？我不是跟你说过我们是发小吗？发小当然住得很近喽。你也没说离得那么近。那他10岁就出国了，早就不住在这儿了。他现在回来了，而且就在楼下。他还没走吗？他就是回来收拾一下。什么叫还没走吗？你知道他回来了？你洗澡了？要刷牙了？你要出去啊？去干嘛？约会啊？是不是？笑什么？舒然，你笑什么？你快说啊，怎么回事？你笑什么？我就是觉得你吃醋的样子太可爱了。哎，你先回答我。哎呀，我弄到中午才睡嘛，这不是刚爬起来洗漱吗？我走的时候不跟你说让你赶紧睡吗？我不是怕把颜色给忘了吗？就想着赶紧把难搞的地方给搞定。那赶紧吃吧，吃完收拾东西跟我走，回小院。回小院？为什么？什么为什么？你留在这儿为什么？那为什么不跟我回去啊？楼下你哎呀，人家有大 house， 平时根本不住这儿，今天只是回来打扫一下老宅子，你放心吧。你知不知道，你现在特别像一只河豚，别人稍微动你一下，你就变得气鼓鼓的。你是说他故意气我？不然嘞？幼稚。你好，秋元最爱的外卖。你好，请问你是秋元最爱吗？我吗？在这里啊。哦，你好，祝您用餐愉快。淘气。要不要一起吃？不用了，谢谢您。但你把我路挡了。好吧，拿着。我来帮你搬吧，来。我先回去了。真是这么轻搬这么久，真是。哎。可以走了吗？我还要等新家具，麻烦你帮我扔一下。我走了。哇，这就是传说中的烛光晚餐吗？可是天还没黑呀，等到天黑就太饿了。秋元姐姐，这是你男朋友吗？是啊。那你们肯定是真爱。怎么回事？你说我听听。因为你穷成这样，在这里吃饭，秋元姐姐还喜欢你，肯定是真爱。对，写完了你。快走，进球喽！走。我们真的要在这儿吃吗？对啊。院子环境这么好，干嘛要憋在屋里呢？是不是？来吃啊，吃，吃。
你累了就先回去吧，不用陪着我。我今晚不走了。那我什么这么快吗？我还没有准备好啊，我睡衣上还有个洞呢。不要啊！希望你不要对我有什么非分之想啊？不是，我才没有呢。你干嘛要住我这儿啊？我不放心你一个人上厕。这有什么不放心的？我是四色视觉，你忘了？四色视觉是你，但是审美太差也是你。你看这条毯子，如此辣眼睛的颜色，我怎么能放心让你一个人上色？还我！还我！还我！别救！你还给我！别揪了！还给我呀！别揪了！说我审美差，还我！你把毯子还我！不要揪！你还给我！不要揪了！还我！不要揪！哎呀！哦，你没事吧？你怎么样？你还好吗？啊？先起来。啊？起来。哦。你去工作吧。啊，离我远点儿，我还年轻，我还不想死。一颗筑梦的心，在梦里，一次渴望握紧握紧，靠近你。一颗当我的心复刻了回忆，我一直踏着梦前行。看着那离开的回忆，刻画的夕阳，你那没说的话，我等你开口。看画里藏着的你，时光在延续，爱在这里 with you。这乍一看和原画竟然没什么区别啊！有两把刷子。对啊，你可太神了！不错，厉害厉害！这么短的时间，你是怎么做到的？我有帮手啊。你还有帮手？对，是秦志远帮我的，我才能完成。秦志远？对，他画线稿，我填色，两个人一起配合着才能这么快。哦，王老师，那现在有了这幅临摹画作，我是不是就可以重刻梨园13绝了？老七啊，这时间和资金上恐怕有些捉襟见肘吧？时间跟资金我会想办法，只是屈原啊，对梨园13绝进行复刻，行吗？现在有了这幅画作参考，我觉得我没问题的。齐所长，我可以试试吗？我迫不及待的想看到梨园13绝重印的那一天了。你好，大神最爱的外卖。你好，你是大神吗？啊，我是。您的外卖，祝您用餐愉快。
高硕。啊，怎么了？行，我马上到。王律师，来了。哦，老秦，这位是智飞律师事务所的王银网律师，我发小。这位是秦志远，我们玉兴斋的修复专家。秦先生您好，叫我小王就行。今天有事来求教秦先生，想请您帮忙长眼。那你们先聊，我沏杯茶去啊。秦先生，是这样的，这上面有几张照片，想请您给长眼。王律师，我很好奇，你为什么来找我呢？当然是相信您的眼光。我做文物修复，并不做鉴定，恐怕说是说否，都难有分量。您找错人了。就是因为高硕常说起您的为人，才来请教。有没有分量不重要，但还请您直言相告。我们的客户怀疑这些文物有问题，所以委托我们事务所来处理。这是其中一件，您放在桌子上。把它拿起来。是真还是？是赝品，但却不惜工本，而且非常在行。如此以假乱真，绝非出自那些急功近利的普通造假者之手。谢谢秦先生。虽说我是私人拜访，但这件事儿和公务相关，还请您不要和别人提起。齐所长，齐所长，齐所长，不用管我，你继续。好。来，请进。哇，你的办公室好大呀，大虾仁儿。哦，不对，是左总。坐吧，我求你了，你可别叫我左总。用这么正式的方式跟你见面还真不习惯，但是咱们得赶紧习惯一下。嗯，为什么？经过我们研究所的一致决定，要正式邀请你加入我们古物研究所。正式？这一次呀，复刻梨园13绝，我们所有参与项目的专家和科研组人员全部向我给了你一致的好评。你的天赋和努力，大家全都看到了。那齐所那边就是齐老主要提名的你，他就是看上去严格，其实特别惜才的。那太好了，但是你是担心秦志远不同意？我答应过他，修完版画就回去的。小袁啊，如果你想成为一个像我父亲一样的修复师，古物研究所是最适合你的。我们有最先进的设备，有最有经验的专家。你有的是天赋，不应该留在校园。当然了，这是你自己的决定，你跟他好好商量一下。那我好好想想。哇，喜欢吗？两位，我们店里啊最近有活动，婚纱照浪漫套餐最低599起。
进去看看吧。不用了，我们还没打算结婚呢。哎，等一下，你听，我们店里呢还有情侣写真，一看两位就是金童玉女，拍一套呢肯定好看。咱俩金童玉女，那就进去看看吧，看看又不要钱。哎，走了，走，走。有钱，有钱。喜姐，很感谢你能走进我的生命里。我婚纱照大酬宾，婚纱照大放错了，谁放的？赶紧去换呢！我去。优惠，店内详谈。婚纱照大酬宾，婚纱照大酬宾。能让我多帅几秒吗？我整忘词儿了都。那个，喜姐，你的温柔、善良、真诚，都深深吸引着我。跟你在一起的时候，我就是这个世界上最幸福的人。我有一个贪心的想法，我想以后每天早上一起来，睁开眼看见的第一个人就是你。每天睡前吻的人也是你。你是我生命中最好的礼物。我罗有钱想给金喜喜一辈子的幸福。嫁给我，好吗？这个戒指是我奶奶送给我妈妈的。我知道我现在给你买不起大钻戒，我也知道它的样式有点土，但这是罗家传给儿媳妇的戒指，你愿意吗？我愿意。齐所长，谢谢您。谢我干什么呀？这段时间你辛苦了。我听老王说你每天都加班到深夜才离开。我一点都不辛苦，能这么尽情的刻雕版，我每天都很过瘾的。现在能刻雕版的机会本来就不多了，而且这又是邱荣记鼎盛时期的作品。我甚至觉得，我从我外婆那儿学到的雕版手艺，就是为了复刻这块板，这就是我的使命。所以我还得谢谢您，愿意把我留下来。一个手艺人一辈子能遇上一件让自己倾注心血的作品，就是幸运的。况且，我一直欠你一个道歉。啊？这次你来古物研究所参与修复梨园13绝呢，一开始我是不赞同的，后来他来找过我，我才知道之前那幅画的事情是我冤枉了你。您是说我师父？他从来没跟我说起过呢。他就是这样一个人。我一直以为您和我师父水火不容，听您这么说，好像很了解他呀。的确是水火不容啊。那是有什么误会？一言难尽。你先忙去吧，啊。好运呀！妈妈回来了，有没有想妈妈呀？啊？哎，什么？你说想？听到了吗？他说他想妈妈了，我要带他回去。郝运，是不是更喜欢住这里？啊？你看，我觉得郝运更想住这里。既然想妈妈了，要不你就搬回来吧。啊，那个，其实我今天回来也是想跟你商量一件事儿。就是走黑人跟我说，现在连齐所长都同意我正式入职了。正式入职？你知道的呀，梨园13绝那套雕版，没个1年半载的，根本刻不完。
然后再加上我确实聪明、可爱、伶俐、招人喜欢，所以他们可能就想把我留下来了吧。那你怎么想的？我听师傅的。这套雕版呢，对你有特殊的意义，我没有理由反对。古物研究所又能发挥你雕版的手艺，有各方面的专家，还有最好的设备吗？是个好的选择，应该去。你也可以反对。我哪有那么小气？确实，齐所长说的对，你就是这样的。他说什么？他说你是个大好人啊，而且还为了我去偷偷求他。我没有啊，你有？谁求他了？没有，没有。你为什么不喜欢齐所长啊？我之前确实也挺讨厌他的，但是自从我进了古物研究所之后，我发现他就是有点古板，其实人挺好的。月里青山淡如画之版画初体验，门神一版多色及多版套色。雕版印刷自发明以来，经过不断的创新，由单色雕版逐渐发展为多版多色套印印刷工艺。今天就让我们来体验一下版画制作吧。首先准备一张与版料尺寸相同的反向画稿，用复写纸转印在木板上，接着用刻刀沿着图形刻出线条，这样我们的板就刻好了。然后用油滚在板上均匀的滚墨，将一张宣纸对准板面，用木蘑菇摩擦拓印。像这样的板可以印出2种以上的颜色，即一版多色。多色版画需要我们将上色的部分再次进行转印、雕刻，完成之后再固定好位置，将不同的颜色套印在同一张纸上。这样，多色印刷就完成了。一颗筑梦的心，在梦里一次渴望握紧默契，靠近你。一颗当我的心复刻了回忆，我一直踏着梦前行。看着那离开的回忆，刻画的西游，你那没说的话我等你开口，看画里藏着的你，时光在延续，爱在这里 with you。那颗筑梦的心，回梦里，那次渴望过就慢慢靠近你。那颗守护的心，复刻了回忆，我为你踏着梦前行。看着那离开的回忆，刻画的西游，你那没说的话我等你开口，看画里藏着的